能够遇见你，成为你的粉丝，是我最幸运的事情。今天让你印象深刻的晚上，我那时候没有太多的粉丝，然后有三四个小女生，自己就提着一大堆的东西，然后去我开启的横店的现场去帮我过生日。去年是比较难过的一段时间，然后他们过来帮我应援。感觉这一生值了。给地平线见证孤单的终点，我们还有好多好多年，将来的爱会实现，死在眼睛剩下的思念，你发出狂奔赶来拥抱我的场景，我不管他们说多少至理名言，很多时候看他们的信，觉得能从中学到一些东西。小八加油，愿你期望的都实现。姐姐我永远爱你。只求这场告白不算谎言，感谢你说你恨了一句，解开一切悬念。我们继续一起发光发亮，我们还有好多好多年，也许每一步都是瓦解，不过时间问你怎么选，麻烦你的心可以偏向我的这边，我不管他们开窗的我明白总有些遗憾无法幸免，只求这场。我也有一个请求，我跟大家拍张照。你要走下去小心，能够成为你们喜欢的人也是我最幸运的事情。